关注好老妈妈的情绪。我妈妈所有情绪就在我这儿，其他都不重要。我也跟她说了，什么事情都不重要。哎，你这事情就在我这儿。那天天都跟这似的，这么的不对那么不对，我妈妈一天还活不活？对不对？长相就不行，我是汉族，我们当地你不内蒙古不全是蒙古族，不全是蒙古族。对，卖牛羊肉是核心。说实话，我本来就是个，咱们做这个抖音也好，做什么也好，主要就是为了多一条这个销售渠道。对，我这是开放式的，谢谢，雨里看彩虹啊，是说实话啊，可能吧。可能我这个人多多少少有点重感情，也可能因为啥呢？这么长时间不是时间短呀，这么长时间陪伴，确实我也走心了，真是拿他当亲人、当朋友一样对待啊，是真的。说实话，包括你们在直播间的每一个人啊，每天跟我聊天说话的人，我都是这样对待的。我真心的拿你们当朋友，我可没说我是个卖牛羊肉的，你们就是我的顾客。感谢大家支持啊！感谢。汉乌拉归哪儿？归叫啥？青格勒兔是吧？哪个乡？他说。青格勒兔嘛，商都河。对，你也很久没来了，但是你们一进来，我马上就能看得到。对，常来的我们都能知道。而且每天一般常来的什么他都殃及不到我的老妈妈，我是不允许这些事波及到我妈妈的。说实话。这辈子活的就够不容易的了，凭什么一天破烂子的事都往他头上？我有一次因为这个黑粉说这个事，就说我妈妈现在你有笑容了，怎么回事？就意思小敏走了，我们家人多高兴似的。因为这个事情，我确实在网络上，我这个人的这个情绪可以说是算是稳定，但是一说到这儿，我就稳定不了，一点都稳定不了，绿萝是这样说去留的，但是啊，所以这件事我们一直都冷处理，不想去解释，什么也不想说，然后都其实挺回避这些问题的。但是现在这个事情就是还是一直在发酵，甚至有的人说一些话都是说我们俩说出去的，真的是。不是东方红小姐，不是那个根本不影响不到，那个我直接就给拉黑了。那个傻缺他在那说话，我直接就把他拉黑了，一在这支持沙尘暴，然后他在这底下骂我的粉丝，我能留他吗？他在那打着支持我的旗号，我直接就把他拉黑了。那天我的2个管理不在，我自己拉黑的。对，有些事情当时，但是一开始的时候我挺理解的，我理解这些事情，因为每个人看事情的角度和你知道事情的这个时间或者哪段不同，是吧？你看事情的角度就不同，然后你分析事情角度就不同，我挺理解。后来不是那个事儿了，我看过呀，木公主，我为什么不看呀？生病住院的时候，沙尘暴。他住院的时候，我专门去看了他呀。去了一趟，跑了趟蒙里。他那里头有事的时候，是谁在专门去处理？是我。你们只能听到你们想知道的那部分，你能知道那部分，你不知道那部分，你们就不知道。我肯定我不把这些事天天笑口常开，晚上好。我不会把它放到满大街说的。段飞菜，你来了。他俩昨天都快打起来了。他管他叫胖丫头，他管他叫抬头纹。对，谨言慎行姐，我们现在就是不想回复，也不去看那些乱七八糟的东西，就没法看。你像我刚刚也说了，我都一共也没出现过几次，然后有人还在上面骂我呢，还给我扣帽子呢，就是那些东西你没法看。对。然后刚才有人说了，为了你哥哥，你也对小敏怎么着，对你小侄子。我说了，如果说这样说，我为他为不着当时是看孩子的面子上，孩子那么小，孩子无辜呀，大人犯错是大人的事情，孩子无辜呀。不管什么人，那么小的孩子谁能不管？为你犯的错都得去买单负责。对，孩子那么小，我又不该不欠谁的，我为什么要负这个责？谁也不忍心不管他，对不对？
最后成了就跟我该谁欠谁的一样。你说我该吗？我该欠吗？对不对？对，他也在直播。你们大家有时候有想问这些问题的时候，不要问我。你们问我的这个情况呀，我就感觉你们像指责我，所以说你们没有那个没有那个意思。但是你问我他为什么回这下，就像有点指责我这个意思。他现在也在直播，他直播间啥的，大家可以到直播间，你为什么回河南？问问他，对不对？然后大家你们跟你嫂子联系不联系？我说实话，我还跟大家说，我不是挺传统，我不能一个小叔子，我天天围嫂子不合适长短吧。就像那会儿小米还在蓝旗呢，沙尘暴发了一个我的视频，我的照片儿，然后好多人就在那评论，说是他发我的视频没有考虑到他嫂子的感受了。还有就说话觉得说这种话的人那个脑子，他是脑回路跟正常人完全不一样，他想的就不是健康的东西。这一个男的发自己的媳妇儿不是很正常吗？我发别人媳妇儿正常吗？哎，我就觉得哎呀，我发我媳妇儿这东西就不对了。我说我成啥了？我自己连我自己最起码的生活都没了。不能因为他哥犯错了，他连正常人的生活都不能过了吧？而且他已经在很努力、很用心的去过好这些日子了，然后去管好这个家了。但是呢，说实话，我是怎么说呢？一人难缠百人心，我确实也是高估我自己这个能力了。我觉得我可以维护好，但是我还是没维护太好。所以说我也就无所谓了。对，小敏在哪儿我们都支持他。他想回蓝旗，蓝旗也是他的家，他随时回。想回河南，河南有他的父母，有他的兄弟姐妹，他也是人家的权利，人家想回就回。为什么非要把人家固定在一个地方？对，井然深邢姐说的对。姐姐，你说的这个东西特别特别的，但是我已经就说这些破烂糟的事儿，我已经很刻意的在回避了，因为我还是那句话，不是说怎么着，不想解释或者不想啥，我清者自清嘛，对吧？永远是这个事情啥，我要脸呀，我不能说满大街招我怎么着，我们家这个怎么着，我就得谁跟谁解释，我解释得着吗？再说。对呀，我们从小到大就在这个地方生活。你说我们之间的同学、朋友、亲戚得有多少呀？我们这么小的一个县城，出去得认识多少人？我们还得抬头做人呀，不为自己考虑，还得为孩子考虑。我可不是那种什么，就我们家这些烂糟事，我都天天都满大街能张开嘴说的事。对，包括他就是沙尘暴，他哥刚出事儿那段时间，他有段时间我就觉得他没抑郁就不错了，就是白头发就是那一段时间出来的。不能拿电话全是找他哥的，找不着他哥全是找他的。然后呢，他每天就晚上睡不着觉，成夜的睡觉。小杰，你不要再说这样的话了。首先他就不是啊，这个事情我也给你在这里咱们再说一下，大家不要再这么说了啊，小杰。说完了之后，这个话到了，有人现在就给你往过搬了。成我俩说的。你搬过去就不是这个，咱们就不是这个味道了。好啊，小杰，咱们互相理解，好吧？让咱们这个直播间就咱别人都管不着，就咱这个直播间，咱们还是让它干净起来，还是正能量起来，好吧？就聊咱们之间的事儿。大家喜欢我呢，喜欢我就是个普通人，咱也不是什么才艺主，不是什么的，我就是个普普通通牧民。然后呢，咱就是为了卖咱们自己家的肉啊，怎么样？然后大家喜欢我呢，不管你们是谁，真心的喜欢我呢，咱们在直播间里，咱们就一起聊咱们的话题。你跟我开玩笑无所谓。有一天你家里需要牛羊肉的话，能想到我们就可以了。我也特别喜欢跟你们开玩笑聊天，所以说咱们不要再聊这些跟咱们没有关系的话题了。让他静下来吧，是不是啊？剩下大家说了，小米是怎么着，又想报警是怎么着，他自己处理他那个事情嘛。我是想让这个事情就冷淡下来。因为啥？我没说嘛。不管是到哪儿，小米他提起来到啥，别人跟我说他永远是我嫂子。我不要面子呀！福清那个蓝旗，如果天暖和的话，6·1吧，6·1已经绿挺多了，5·1左右吧。好，姐，回去重再见。就是我随时等着你啊！怎么也得7月份，7月份是最好的时候。我随时等着你啊！我没说嘛，我比你们可关心这些事情，因为什么？别人过去你嫂子怎么样，
包括他发的每一条视频，我看与不看，有人怎么说？你嫂子今天发视频发的什么什么？为什么我的头像上就是他是我们家人？哎，所以说我很刻意的在回避这些话题。没下雪，雨后彩虹。蓝旗，我们今年这儿可奇怪了，就是周边的那个乡呀、镇呀的都下了，然后就蓝旗不下。对，7月份的草原是最漂亮的。对，所以说今天咱们直播间人也多，我也是刻意的跟大家就说一下，咱们以后尽量少聊这种话题吧。这个话题啊，因为咱们本身也本来就没有什么事儿，咱们本身也没聊过这个，就是也不要说今天也是说的有点多了。所以说咱们就把这个事情，大家有需要牛羊肉的小黄车里边转一转啊。感谢大家的点赞关注，点点关注，没点赞的点点赞。有喜欢吃咱们家牛羊肉的小黄车看，我主要就是卖咱们说没事的就跟我们聊会儿天儿，卖咱们当地的牛羊肉的。哎，如果说大家说想吃正宗的啊，就我们这叫浑山达克沙窝子小笨牛，沙地纯的啊小笨牛。大家也有说很贵的，怎么着，他要是跟你们那儿的牛肉没有区别，他贵就有点离谱了。哎，他肯定是有区别的，是不是？大家就这么着啊，姐姐，咱们也不说那小杰儿啊，不管他是以什么样的角度看待这个问题啊，咱们以后就不再聊这个话题了啊。哎，咱们就不再聊这个话题了。对，它黄标牛肉肯定有它的区别。牛肉干、奶豆腐、牛羊肉开始发货了。有需要的，景安身心姐业务宣传了，谢谢姐啊。好，瑶瑶妈妈，谢谢。大家没点关注的点点关注，没点支持，没点赞的点点赞。咱不聊这些话题，不聊这个事儿啊，不聊这些话题了。对，说了你就解释不清楚，说了咱就解释不清啊。谢谢。感谢大家的点赞关注，感谢你们支持啊。新进咱们直播间的啊，好，好，欢迎啊，我随时欢迎直播间的啊，咱们所有直播间的朋友们，夏天有时间的时候来到我们正蓝旗看一看，看看我们正蓝旗这个元上都遗址的所在地啊。7月份最好的时候，6月底。是一个特别安逸的小县城。8月初之间，你们有时间的话过来。也是一个民风特别淳朴的一个地方。你们来感受一下就知道了。如果我说，可能大家觉得啊怎么夸，你们来感受感受，你就知道这个。你像我们小区就有很多那个，就北京的呀什么，他们北京离我们这儿不是比较近嘛，他们在这儿买房，夏天就来我们这儿过夏天了，然后冬天天冷了就回北京了，很多我们小区这样的。我2998呀，我妈妈没做，我妈妈奶豆腐没做，最近等到天气暖和了再说吧啊。1、2晚上好。怎么做的牛肉？非常的简单，冷水下锅，开锅了放盐放葱，其他调料不放。高压锅压45到50分钟，不用高压锅3到4个小时。我们呢，因为是散养牛肉啊，饲养周期比较长，它比较耐煮，牛肉比较耐煮，肺火啊，这是主要特点。北京到我们家几个小时？3个多，是3个多吧？4个小时吧。我们这儿不贵，小县城它3、4千，最高了。不贵，而且我们这个是房多人少的地方，地广人稀嘛。它有区别，高压锅做出来的味道肯定要跟咱们那个普通锅煮的时间长，那个啥。要是有时间的话，尽量用普通锅，普通锅煮出来的好吃，我觉得。你们很多就是600多公里，用高压锅煮，对，用高压锅煮省点时间省点火，45分钟到50分钟吧
我昨天晚上煮的肉，昨天晚上就用那普通锅煮的，煮了1个半小时。今天然后焖了一夜没出锅，今天上午又煮了快3个小时牛肉。因为我这牛肉块大，我煮的那个。主播和啥地方挨着？我河北交界，张家口交界。和承德交界。就是河北，离河北近。木桶，但目前吃不了牛肉，之后再买来场。好奇养马为什么不卖马肉？养马卖吗？还是自己使？卖马，直接卖整马活马啊。承德300多公里是吧？张家口200多公里。爱你老尹，你认为的错了。我到张家口200多公里。对。用煤气煮4到5个小时，这个你可以看自己口感。你觉得煮3个小时行，就3个小时；觉得咬不动，有点不拿再煮，啊，对，就没有说煮不烂的牛肉，你只是时间长短的问题。因为我们牛最佳屠宰年龄，我们都在放到7、8岁上才宰呢，这都长成了嘛啊。感谢大家啊！感谢大家，没点关注的点点关注，没点赞的点点赞。放葱那是葱不一样，12010，那可能是你的葱不一样。葱也不要放的太多，像我们平时买那种大葱，放上3段或者3段。没关系啊。对，用葱煮好。我们就是盐跟葱，别的其余的都不放。感谢大家的点赞关注啊！感谢大家的支持。新进直播间的没点关注的点点关注。北京到我家1个小时，你可来不了，骗我，得4个小时吧？1个小时得坐飞机。再到张北固原区的时候去，可以。一蓑烟雨，北京的是不是？随时欢迎啊！随时欢迎。一蓑烟雨，你是姐姐、哥哥、妹妹、阿姨。红葱是什么？红葱是什么葱？放红葱提味儿。洋葱啊，一煮就烂哦。那葱的问题。7、8岁的牛是老牛吗？不算开心快乐，不算老牛，但它也不算小牛。牛能活到15、16岁、17、18岁，你算吧，它算小牛，算老牛吗？正当年。就是红根的葱哦。那我们这边没有。红葱头啊，圆葱吧，圆葱，红葱是甘肃特产，媳妇好漂亮，谢谢青山绿树。正好吃的年纪，你说对了，小徐。正是奋斗的年纪，哥。他说我今天回来我没告诉他，我说我告诉你干哈？你咋不得安排我吃顿饭？我说我为什么要他说我生病了。他回来了，哥。回来了。好了吗？不是圆葱，那就是就是人家说红色根的葱，我们这边没有呢，应该是。有人问说他生啥病？我说他得相思病。他自己跟你说好意思说他安2颗假牙。你安2颗假牙，安2颗假牙，你还多大个事儿似的？你安上假牙，你想吃点硬的，我请你吃点啥？安假牙。我们这边有圆葱，还有就普通的那个大葱。我们这边卖的那个大葱好像是山东大葱，是吧？就是山东大葱。大连到我这里多长时间？大连我还没去过。大连怎么也得10几个小时。我没去过，主要是。你要从大连来，应该可以坐飞机到锡林浩特，那样近点。71年的山东济南人，哎呀，那你是姐姐啊？哥哥，我得个种牙了呢。那他不舍得，那种的好贵的，他最多就补一补。你下回等到咱们就把牛牙薅下来给你。大哥，一蓑烟雨，大哥晚上好。济南的大哥，你晚上好。红皮大葱。谢谢啊！感谢香山红叶，感谢大家的点赞关注，感谢大家支持啊！我是主要呢，我是个卖牛羊肉的，四川的葱不好吗？我觉得四川那边不是洗辣椒和葱什么一类的，应该都挺好的。可能是环境的话，那个生长的是不是很好？
山东大葱章丘的好哦。不知道，反正我们这超市里卖的都是山东大葱。我们这叫杨家葱，我们那葱好，有味儿。你们谁听懂杨家葱了？感谢啊，感谢大家的点赞关注啊！怎么找你们？蓝又旗出来黄葱了。日月繁星，你蓝旗你到公路段对面有一个许记木源乳业呀，一个白色的牌子。白色的牌子，你找我呀。你找我就行嘛。四川吃辣椒不吃生葱哦，我们生葱生蒜都吃。感谢大家点赞关注，因为我家牛羊有牛羊。姐晚上好，晚上好。哎呀，香山红叶。我姐。哎呀，别提你姐，我姐丢了。这真扎心一天，我就起了怪，我就说了，我说网络这事情到底是可信还是不可信呀？晚上好，晚上好，大家没点关注的点点关注，没点赞的点点赞。你脸上咋长痘了？我真是啊，我真是对杨姐这块，对杨姐这个你这做了个啥？感情啊，就放在这儿，真是当那个。你这吐了一下药。当姐姐啊，当这个特别朋友这样对待的。这是突然他给我来了这么一下子，我真是说实话啊，我真是有点不能接受。军官的帽子。真是不能接受！哎呀，我突然觉得这网络这个东西，这真是有点不可。谢谢风葱老袁。羊角葱，那个3104是不是也内蒙的？他知道羊角葱。杨姐没有些天没来，我前天没播，昨天播的就昨天没来。北方有家人。他没中呀，他中哥今天直播了。不知道呀，我没看。这天谁过得上网？看这个。谢谢。这是谁发红包了？哥发的吧。播了。发也不说一声，我都没抢着。哎，感谢大家啊！羊角葱马上就下来了，直播了哦，我是今天我也没关注。上午我忙着有事了，今天那个拖拉机。
的售后的。给弄。十级。十级。